一阵退休的国手所组成的台湾中青元老卡球队，专工来到南投县的埔里国小，甲学生选手来进行一场卡球的交流赛。县政府是真感谢，希望透过老国手的指导，培养更较侪在地优秀的卡球选手。 这场老人囡仔卡球交流赛伫埔里国小举行，南投县府县长表示讲，感谢卡球前辈来交流，分享因的经验。当然，我们还是希望利用这个机会让小朋友也能了解成人在运动方面的一个累积的经验跟技术头一场交流赛由上老的体育国卡甲囡仔比赛，体育的国手表示讲，输赢不是重点，主要是要启发囡仔踢球的自信心。应该就是想再把这些我们自己学来的，再传承给这些小孩。 为着要推广卡球运动，最近几年来，埔里国小成立少年卡球培训营，希望讲卡球伫南投县会使普及化。无形中成立了我们的那个让我们的小朋友更进一步的那个普及水准的提高。 看到体育国卡推动卡球运动，热心的企业嘛来赞助，发起说他们愿意对这个社会的付出，然后来带领这些从幼儿开始小孩开始来跟他们交易。南投县政府希望透过老国手的指导，较一办交流比赛，培养更较侪优秀的选手。